读十年书，不如读懂以下几句话。秤砣一直在称量别人，却从不知道自重。蜘蛛能坐享其成，靠的就是那张关系网。树叶得势时趾高气扬，失意时威风扫地。气球只要被人一吹，便飘飘然了。瀑布因居高临下，才口若悬河。花瓶外表再漂亮，也掩不住内心的空虚。钢笔没有别人的指挥，自己什么都写不出来。句子伶牙俐齿，专做离间行为。虾大红之日，便是大悲之时。天平谁多给一点，就偏向谁。月亮借别人的光来炫耀自己。钟表可以回到起点，却已不是昨日。核桃没有华丽的外表，就有充实的大脑。指南针思想稳定，东西再好也不被诱惑。渡船送别人去远方，自己却从未想过远航。流星在生命的最后一刻仍然闪闪发光。你领悟到了吗？